打着又近又便宜口号的知名连锁超市99 Speedmart 正式启动上市计划。超市创办人李良华的家族将释出 17% 的股权。在这之前，市场便有消息指99 Speedmart 计划通过首次公开售股 IPO 上市集资15亿令吉，而证券监督委员会官方网站已经公布99 Speedmart 的草拟招股书。这一家连锁超市建议只需符合 15% 的最低公众持股比例，而非一般规定的 25%。 大马股票交易所2021年3月起修改规定，放宽上市公司的最低公众持股要求，从最低 25% 降低至 15%。 据了解，99 Speedmart 将发售14亿2800万股，也就是限售10亿2800万现有股票，以及公开发售4亿股新股。机构投资者将占12亿1800万股，占公司股本的 14.5%， 公众将获分1亿6800万股，另外4200万股则保留给公司员工。无论如何，相关新股的售价与上市日期目前还未敲定。99 Speedmart 上市筹集的资金将用来扩大超市网络、建造配送中心、购买货车、为超市进行升级工程以及偿还债务。联昌国际投行 CIMB 则是99 Speedmart 上述计划的首席顾问、账簿管理人和股票包销商。从杂货店起家的99 Speedmart， 该公司的业务近年来不断扩充，从一家默默无闻的小超市，如今已经在全国遍布2542家门市，而该公司的目标是到了2025年，全国门店扩大至3000家。近年来，国内多个知名品牌陆续上市，其中就包括本地知名乳制品生产商 Farmfresh 公司，以及家居装饰零售商 Mr. DIY， 挂牌首日也交出了不俗的成绩。对此，您看好99 Speedmart 的上市反应吗？欢迎理性留言和我们分享。